哎，旭哥，在干嘛？哎，你好，大家好，我是农村人西哥，今天给一位网友测试一下这个大功率的功放哈，这个功放功能非常强大。好了，我们现在来给它拆开来。好，现在拆箱给他测试一下。这个专业功放里面配的这个也非常，配的这个配件也是非常这个多哈，这个是 DBS 的无线话筒，做工非常好，唱歌不费力，大功率的，还配了这个防摔的、防摔的，还有这个电源线、遥控电池说明书、保修卡都有哈，这个。好，现在拆开来给他调试一下。好了，朋友们，现在我们来看一下它这个功放的这个设计非常好。它这个前面呢，它有10种音效模式，它这里有专业的演唱模式，按这个模式，有大众模式，还有这个业余模式，这个唱歌的模式费域模式，这个是 HiFi 音乐模式，动感音乐影院模式家庭 K 歌模式自定义模式还有这个里面的这个均衡参数调节菜单，这个按一下它就会显示均衡调节，然后我们这样转一下，这里会显示屏都会显示。它这个功放可以插蓝牙、插 U 盘、连蓝牙内置那个 DSP 音效，还可以插电脑电脑调试，连接电脑调试，这上面也有非常好这一款。好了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，还有话筒这边也可以调节，话筒这边音质都非常好，配的这个是 DBS 的无线话筒，唱歌不费力。喂1 2 3，喂，非常好的效果。我们来看一下功放的后面后面。哎呀，这个功放几十斤重，非常重。来看一下这个后面这个后面呢也还可以插其他的无线话筒输入，接智能电视、光纤输入、音频输入，这个是接电脑接点歌机，这个是用卡龙头的，这个是话筒的连接天线，还有给他送4个这个卡龙头送给他，是吧？做工非常好。好了，朋友们，现在我们来试一下它的音质效果，非常震撼，非常好。专业模式来放一下，这个 U 盘，好。声音非常震撼，这个上一曲下一曲这个蓝牙都可以放，直接播放下一曲放。好了，这个效果都非常震撼。这个话筒的效果也是非常好。喂1 2 3，喂1 2 3，喂。跟演唱会的效果一样。好了，今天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现在发货了感谢这位朋友支持。